我没有想到十二点半之后，不，晚上十二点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玩到 DLC 了。李一克的不动产公司工作过啊，哦，建筑设计到室内设计全都会做，那么厉害。自己创业进行别墅的开发，哦。哈哈，发展到能开始贩售别墅了，能配合客人要求打造别墅的员工啊。啊，所以是我吗？我要当岛民代表，还要去你那边打工吗？啊哈，啊哈，好啊，当然啦、啊，我买 DLC 就是要去当员工的、啊。当然好啊，我去。来吧，来吧，来吧。我要马上过去，好不好？小美是什么生物啊？她有尾巴呀。好，等一下，我可以跟她搭同一台飞机吧？一定要。还是他是搭私人飞机啊？走吧，我们去工作吧。我终于等到了，走吧，我要去工作，出发。一路顺风，走吧。哦，音乐也不一样了。嗯，对，第一次。区域内分布着诸多小岛，哈哈。该地域每座小岛气候都不太一样，可以欣赏到不同景色，是个很棒的地方哦。啊哈。哎、欸，我也希望是愉快的工作。哦，还有荧幕播放内容，一定是预告片。我来看一下吧。嗯嗯，不是预告片、啊。你看的是？啊，看过了，看过了。这个画面我们已经看过好几次了。我就是要来这里啊，好好玩一下、啊、这座岛。我的妈咪呀、啊！噔噔。嗯哼。哎，这边现在是晚上哎，没问题吗？晚上也可以工作吧？我以为这座岛会永远都是白天呢。好可爱，尼克。对，就是我。你好。好，跟着他走啊！你可好可爱，你好可爱，我的妈呀，你好可爱！好，我们大家一起进来看吧。哇，还会回头看一下呢。哎，你们好。耶。耶、yeah! ！那你们的工作是什么？怎么听起来工作好像都是我在做？请多关照啦！你可不用工作没关系，那么可爱。
最熟悉这座岛的。哦，所以由他负责带路。哦，负责学习销售跟打造别墅的技巧。好哦。那题。啊，他负责卖伴手礼的吗？怎么啦？他点点点，他不讲话是不是？四个人就齐心合力一起努力吧。啊哦，哇，尼克跳好高哦！先去换上制服吧，来，好哦。哦，好。好，那我们来去穿制服吧。制服在二楼，置物柜这里吧。哎，这些衣服是都可以穿的吗？无法脱掉制服。哦哦，这是我现在身上的制服。其他东西就是比较可以自由的穿哦，只要是上面都可以，就除了上衣的制服以外，裤子啊，我喜欢长的，可是好像没有比较适合的，这也太热裤了吧？为什么有一堆奇怪的东西啊？啊，有 OK 绷，这个一定要的，没有这个就不是我了。好吧，那头发就不用了，我们就这样子吧。我觉得我还是先换回我原本的头发好了。不知道为什么耶，中分发型很好看，可是我看的好不习惯，还是换回原来的样子好了，大家也看的比较习惯吧。哇，好了，这个门哦，就只是这个这边的这个门而已。我们来看一下卖场有什么，好大的穿衣镜哦。这个电视我明明看官方的图是红色的，为什么我的是这种银色的？我也想要红色的。乔美在等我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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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只想知道一下那是什么。很合身呢，真的哈。乔美生活。哦，这家店的名字啊。哈哈，哈哈。宝宝，妮可，好，要麻烦妮可带路啊，这么可爱。哦，前辈，这么可爱的前辈第一次遇到。哦，马上有客人来吗？这是泡芙吗？哦，不是，艾乐芬吗？我是有没有叫错名字啊？艾乐芬，对，露露，马上就有客人来了。哦，今天才开始受理，那不就是我刚来吗？啊，空气很适合我。第一次买别墅，你们的钱哪里来的？我也想要买别墅啊！哈哈。哎，所以第一位客人是强制的吗？强制艾乐芬是不是？哇，晚上哎！哈哈。想要什么风格呢？什么感觉呢？安稳的读书时间，
所以它有书柜、书堆，还有摇椅，很棒的主题呢。好，没问题，交给我。我不能选呢，就是被强制了。所以第一次就是剧情需要，就强制。每个人的岛民第一个都是艾乐芬吗？我以为可以自己选呢。好，没问题的，艾乐芬。哇，好可爱哦，这个读取画面。完蛋了，小心地上滑。好好好好好好，我带他进去是不是？不愧是前辈啊，马上指指点点的。好像有包裹哎，是什么呢，露露？就是你刚才要求的家具啊。对啊，怎么那么快啊？是那一位。好，哦，好，这样很简单，没问题。类似的单元我以前做过，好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来，交给我吧。哎，好，有这些东西，应该有提供一些其他家具吧？我记得工作上需要布置时，将会使用由乔美生活准备好的家具。耶，他们准备好很多东西。好的，也会陈列出符合客人形象的家具。好，他在拍手，拍什么手啦？我还没好，等一下，这是我不小心用出来的。但是书架有两个，应该也合理吧？来，我们来开始布置喽。除了这些还有什么？需要床吗？乡村床铺，乡村床铺是新的吧？新的家具哎，那我希望呢，他的床至少可以靠窗。我先把这个收起来好了，待会有空再来。然后看书的位置呢，最好也是靠窗。应该会需要一些床头柜。哇，这些新家具我可以在这边用到。杂志架 L， 这些东西都可以改颜色。那这样的话，床感觉好像靠这一边比较好。那会需要床头柜，我们来选一下床头柜好了。床头柜、乡村矮柜，来看一下长怎样。来，麻烦你先移一下。当床头柜好像不太对，我来看看。哇，还可以放他的照片跟海报哎！天哪，表框海报这个感觉也很棒。啊，对啊，我应该先选壁纸开始。地板的话，我希望是比较深色一点的，我喜欢这种的。那壁纸的话呢，我觉得艾乐芬应该蛮适合这样子的。没关系，我们每一种都试一下。对，我还是喜欢这个粉嫩圆点壁纸。再来呢，床头柜木质开放式架子，
哦，这个也好棒哦。但这个不适合当床头柜，它适合放在这里。好，这边适合当床头柜，好像只有木质边桌了，大概这样的感觉。它的小物有哪些？哇，有好多哦，有很多小物哎。那床头我们给它放些什么好呢？放个熏香台吧，熏香台看有没有比较浅色系的，奶油色好了。我希望呢，我们整体色调都是像壁纸一样粉嫩粉嫩的。来看这个床颜色能不能再稍微浅一点？怀旧，它最浅的好像就是这个自然色了，因为它壁纸是点点嘛。如果我每给它选点点了，像这个颜色好像不错，或者是这个珍珠奶茶的颜色了，我来试一下。这样房间有很多点点，它这浅绿色好好看哦，但很可惜，其他的木头就没办法用成浅绿色，这样就很难变成一套的。所以呢，以现状来看呢，还是维持原样比较好。那为了考虑木头呢，我觉得还是要换掉床。床呢，我们还是要用一般的木质单人床，因为这样颜色才会合。那一样没关系，我们只要换布料就好。哎，我按错了，对，这样子，点点的，这样整个颜色就比较搭配一点。播放音乐的只有这两种的话。可爱音乐播放器用黄色的，放在这里。音乐是决定的吗？希望有绿色植物啊，也有。鹅掌柴，这是什么新的植物？丁丁是怎样？不喜欢吗？放在床边的确是不太对哦。我想一下哦。如果这里把它圈起来变成一个空间呢？那这边呢，再用一个地毯。米色优雅地毯这样子，哦，这样子空间感就出来好多了。地毯真的好用。我需要一张扁的长桌，就是你了。简约桌，这好像也是新的，我先看一下它长什么样子。简约桌。还不错，但是我想放在这里，但这个高度呢，会让整个我觉得视觉上好像不是那么好。我想要矮一点的，所以还是用木质矮桌吧，放在这里。我们先让艾乐芬坐在椅子上，等一下。有什么食物类的吗？面包不错，放在这里。食物，但也要有饮料啦，冰柠檬红茶，这样就完美了。那我把床如果移到这边来的话，会不会比较好呢？像这样的简约梳妆台，这应该也是新的吧？在这边放一张梳妆台。椅子的话呢，会卡到动线，所以椅子就不用了。这边呢，我们还有一小块空间可以布置。它有一个液晶电视20寸的电视呢，就放在这里吧。只是电视的颜色实在是很煞风景哦，有没有比较粉嫩一点的颜色？浅蓝色跟粉红色。
或者是白色呢？白色可能比较好一点，比较不那么抢眼。接着呢，我们在床边这边放个这个，再稍微拼一点，这样子。那这边呢，放个壁挂式的植物。再来，这边我们放一些木箱，这些木箱应该也是新的东西，好好看哦。那我们放一个穿衣镜在家里好了，让它摆这个方向。有点讶异的是，这个梳妆台上面居然是可以放东西的，我们可以放一本书在这里。我们放一个桌灯吧，帮它改个黄色花朵。再来就是灯的问题啦，我们可以来使用新的吊灯，天花板。看哪一种灯让它读书会比较方便呢？我们三种都先放出来试一下。如果是要阅读的话，似乎还是这种灯比较适合，可以让他坐在这个灯下面读书哦。那电视前面的灯呢，我们可以这样的让他在电视前面，这样电视就不会太暗了。但这样子灯刚好在一条直线上啊，只好把这个灯再稍微往旁边拉一点，让它在这个地方，尽量不要让灯在一条直线上，我觉得这样会比较好看，但这是我个人觉得啦。我也可以抓宁可吗？可以耶，你要不要来躺一下床啊？好可爱，怎么那么可爱？我的天啊，我把前辈抓去床上了。然后这吊柜看起来也是非常的好看哦，还有这个吊扇，我们也来加一个吧。吊扇呢，用在房间床头这边。虽然这有点可怕，因为我常常会幻想吊扇掉下来，然后变成血滴子这样的。另外一个就可以装在这里了，哦，或者是这边，哦，这样感觉就很差不多了。我们来看一下有什么壁挂物可以用吧。我们来挂个艾乐芬的照片，放在这里。嗯，他的照片为什么这么红？哎，框明明是自然木色啊，不然用看看，这个缤纷色看起来色系不会差太多，就这样子吧。这边再用个铸铁，让它感觉好像有很多层的样子，有没有？最后呢，在艾乐芬正坐着的那个地方，我们再来放个干燥花，就放在这里。他如果不坐着的话，就不会被挡到了。他是从他手上马上拿出这一杯的缩小版，是不是？哎，所以我把它移到那边，他就会有做出相对应的动作，真的耶。啊，好棒哦！这样我们就可以知道他站在这个地方的时候他会做什么了。那这里呢？
梳妆台他没有反应。来，你坐着。他会照镜子吗？哦，他会在那边看书。我以为他会照镜子，那我把他稍微移到这边来，他会睡觉吗？不是转那边啊。还是不会睡觉啊？那把它摆在窗衣镜前面，它应该会照镜子吧？啊，好赞哦，好赞哦！那放在这里，你会看电视还是吃面包呢？它会看电灯，这真是意外。那放在这里会唱歌吗？哎呀！棒了，这个系统太棒了。我现在发现似乎用这个蓝色简约地板会比较适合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因为很多家具其实像这边它底下好像也是有那种比较深蓝色的东西，这个花盆也是，所以我决定把地板换成是蓝色的简约地毯。嗯，这样应该就差不多了吧，但我总觉得好像还少了点什么。如果他打分数的方式呢，跟西施会一样，就是东西摆越多就给越高分的话，那我是不是，应该再多塞一些呢？像这个书堆的话，其实可以再放过来一点。哦，他们还点头，哎，点头示意，嗯，可以放过来哦。那这里就好像又可以放点什么比较矮的东西。有没有抱啊？有这个简约凳子，有白色的，先看看。哦，有黄色的，黄色的可以，我们用黄色的。好，下次用好之后就发现这个床的床单呢非常的突兀哦，我们来把它换个正常一点的颜色，不要用点点，不好意思。嗯，主要我觉得色系比较重要，如果颜色对了，就什么都对了。就比较粉嫩一点的黄色，这个小鸡也可以啊。啊，这个自然风的，这个好像不错，试一下吧。有好多了吧？只是这样子呢，又感觉好像整间房间都太黄了，所以我觉得应该是壁纸的问题。我们壁纸来换个不是那么黄的颜色好了，但也是要粉嫩的，要粉嫩。我们先换看白色的。哦，整个房间变好干净哦，变简约，突然变得好干净哦，怎么会这样子？啊，换粉色的不错哎，跟这个地毯很搭。换粉色好像不错哎，为什么换个壁纸而已，整个房间变那么干净了？这个壁纸是怎么一回事？好，那就决定用粉色的墙了。只是这样子，突然觉得房间空旷不少哎。我觉得差不多就这样子了。大家还喜欢吗？这些地毯都好大。这样子，哎，谁要在房间放黑头啊？我已经受过动物在家里放黑头了。好，我们来稍微看一下，检查一下。我觉得这样应该蛮不错的了，大家觉得呢？我已经尽我的努力了，去打造出艾乐芬的感觉，黄色、蓝色，然后再加上一些绿色的植物，基本上跟艾乐芬整个人的调性也是蛮搭配的才对。米可学长，好，好，好的，
完成了，你还满意吗？怎么样了呢？完成了，完成了。对啊，我花蛮多时间了，快40分钟了。哒哒哒哒！哇，我突然想起我年初时做的那个爱乐班安稳的读书时间。哇！哇，有这些镜头哎！希望他喜欢，跟你想象中的一样吗？哦，太好了！哇，听到这句话，我真的太开心了。啊，耶！第一次工作就成功了，太好了。好，好好跟他报告一下，讲我有多厉害啊，学长。觉得怎样？好好玩哦，完全没问题。对啊，哈，因为经费不是我出嘛，这种工作完全没问题啊。哦，别墅却评价也会越来越高，太好了。对，学长真的是精神的支柱啊。对，没错，好可爱哦！现在工作一起努力吧。是一天只能工作一次吗？也好哎，这样可以玩很多。耶、yeah! ，6000，好多哦！铂金，哼。哦哦哦，好哦，也就是只能在你们商店使用啊。哈，自己印的钞票是不是？好。啊啊！我马上下班了，是不是？我想要买，我想要买这个。哦，他声音好粗犷啊！很甜，很好吃，适合用来送礼。一个要800铂金，一次买多一点比较划算。三个，这个东西就是送回去岛上，然后岛上的人就会想要过来，对不对？我现在想要把他们送到岛上来的有杰克、小润。但是他们两个呢？我想等我有办法，等级高到有办法让他们同居之后，我再让他们过来。哎，不对哦，应该说我岛上的所有居民，我都想让他们过来有一间房子，所以我一直买三个，其实也是蛮划算的，便宜400嘛。好，我们就一次买三个吧。另外呢，这个东西我也想要，可是它颜色不是我想要的，有点可惜。我们先买这个树吧，这树看起来最好用了。990，鹅掌柴，就我刚买的那个，哦、我刚用的那个，买。那这个呢？三千，不够钱了，算了。其他的东西呢？哇，好贵！这个呢，3400又买不起。银行灯，算买得起，可是这个颜色我不喜欢，他们会换色吗？还是这个东西要跟别人换啊？我知道，我从这边寻找鹅掌柴，然后看他能不能买。
鹅，打一个鹅应该就会有了。可以买，可以直接在这里买，所以只要换过一次就可以在这里买。也就是说，买了之后可以拿去跟别人交换不一样的颜色。所以这个东西是可以摸摸的咯，那我就可以跟大家交换啊，那很棒耶。啊，这个伞我好想要哦，这可以拿回家吗？哎嗨、欸、你好，那边那群家伙是这附近别墅的住户吗？哦吼，咕噜噜，哎呀，嘉敏在玩沙耶、欸、然后这是他叫什么星？雅星吗？哇，所以他们也是想要来这边住的。哦，这个水里面可以插这些树枝，这些设施是什么呢？好好奇哦。哇，居然有这个洞，我想要宝可梦随乐拍好像也有这个东西哦。如果说我要继续工作的话，应该就是这三位其中一个要帮他们布置了吧，我想应该是这样的。但是我记得这边是可以用 Amiibo 叫动物来的，但是 Amiibo 的机器我记得是放在这里不是吗？所以是还没开放哦，以目前我的状态来讲，所以目前我是没得挑客人的，除非带自己岛上的人过来。好漂亮哦，这里晚上也好漂亮哦。好了，那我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。下次呢，我想要利用那个巧克力来让我本岛上面的居民也能来这里度假，有别墅这样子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啦，感谢大家来看，那我们明天见咯，拜拜。